今天的课我们从 NBA 和奥运会讲起。在上个世纪90年代之前这奥运会的男子篮球比赛是不允许 NBA 的职业球员参加的。所以呢 NBA 高手和奥运会冠军之间差距究竟有多大，没人知道。第一届可以允许 NBA 球员参加的奥运会是1992年的巴塞罗那奥运会。美国呢派出了第一支由 NBA 明星组成的梦之队。记得当时所有美国队的比赛都没有悬念，美国队场场都得到110、120分。其他队呢也就是80多分，已经很不错了，很多是50多分。总之是各种被虐。不过呢从比赛的意义上看，那届奥运会的美国队比赛并不好看，因为那是实力完全不对等的比赛，是一个强力的群体打遍了所有的团队。请注意这里是群体和团队。如果要实力相当的话，这个群体是无论如何也打不过团队的。 NBA 赛场每个队都是团队，所以没有常胜将军，都是互有胜负，比的呢是哪支团队的发挥好。可是参加奥运会的那个梦一队全是临时拼凑的超级明星，如果不是那个单兵能力太强的话，这个团队不可能大获全胜。管理学上，群体和团队是两个不同的概念。群体呢叫 group， 有时候也可以翻译成叫团伙，就是一群人，成员之间可以有共同的目标，但彼此之间没有什么关联。团队呢就不一样了，它是一群有共同目标，同时成员之间有协同配合关系的这样一个组织，英文呢叫 team。团队的成员之间有配合有默契，是团队和群体最大的分别。美国队说到底就是临时拼凑一群体，有夺冠的目标，有教练，但是缺少配合，成员之间也没什么关系，或者准确的说他们不是个团队，至少不是一个好团队。那团队的重要特征就是成员之间有互动，良性互动的这种关系，它可以创造一种叫协同效应。什么是协同效应呢？如果两个独立的个体1+1等于2，就没有协同效应。如果1+1大于2，就有了协同效应。多出来的那个部分呢，就是协同效应的结果。梦之队的球员个个水平都是2，所以怎么打都是2+2等于4。他们有时候演砸了，也就是2+2等于3。即使如此，也比你一般的球队1+1等于2.5要强。这就是明星的力量。可如果梦之队要像 NBA 俱乐部那么练习和准备2+2等于5，那才是真正的厉害美国队当时没有必要。千万别小看这个协同效应。两个明星水平都是2，如果互相不买账，很可能是2+2等于3小于4，协同效应是个负数。而如果一个明星配上一小弟，这个小弟的水平虽然低，只有 0.9， 但是他全力跟明星协作，有可能会出现2加 0.9 等于 3.5 的这样一个可能性。所以一个明星加上一个好的小弟，能干掉两个互相不买账的明星，这就是协同效应的力量，也是团队的力量。后面我们会讲到，好的团队一定是少数的一流高手配合着合格的一些好手。讲到这儿，你一定理解了我们为什么要花心思研究团队的构成，以及如何去建设有效的团队。因为团队有协同效应。整个这个模块我们都来讨论这个问题。今天我们先说说团队建设的目标。刚才我们讲了半天，团队很容易和合作集体精神这些东西联系起来，但是有一个概念往往被忽视，就是团队的任务。我们为什么需要团队？是因为要实现某一个任务，不靠团队做不成，做不好。NBA 联赛每一支球队都要夺锦标，所以要打造出好的团队。打造团队的目的是为了夺取锦标，所以要按照合作的规矩，按照目标来。你的状态不好，对不起，你不要上场。你不愿意和别人合作，你是超级巨星，你甚至像科比那样一个人能拿到1半的比分，但是你不守规矩，影响了团队，你下场。上场你就有钱，赢了比赛你有奖金。至于训练质量，那是你自己的事儿，技术教练和体能教练会指导你配合你，但是是不是认真练球你自己看着办。讲 NBA 的例子人人都听得懂，但是真正把 NBA 的逻辑运用到公司里面去不容易。我们今天呢分享一个案例，网飞。我觉得我们现在的关注点都是什么网飞公司不用上班打卡，差旅费报销不用签字，报酬水平特别高，随意休假等等。你以为你是一流高手就可以获得这样的待遇吗？我今天和你分享的关键是关于网飞的理解，很多人都错了。网飞其实对员工是极其苛刻的，一切都按照业绩说话。我曾经看到过一篇文章，标题就是不是什么人都敢到网飞去试一试的。在网飞看上去很标新立异的表象也就是我们注意的那些表象背后，其实大家没有看到的是扎扎实实的锦标文化，就 NBA 文化。比如我们注意到网飞上班不打卡，给人感觉很自由，但实际上在网飞，你休假是没有上限，但你如果耽误了同事的正事儿，如果事情卡在你那儿办不下去，网飞它是鼓励同事立刻抱怨的。
公司查明了情况，责任在你，会毫不留情的请你走路。十几年前我参观过雅虎，见过非常好玩的游戏厅投篮机桌球据说搞这些是为了营造团队建设的氛围，为了启发员工的创意，寓玩于工作。很多互联网公司都有这种非常奢华的这种福利，什么咖啡机、茶水、点心不在话下，还有免费的冰激凌、健身房和游泳池。国内现在也有公司学这一套，你问他为什么，他说谷歌和脸书是这么做的。还有人呢能提供理论依据，据说有人力公司做过研究，这么做可以增加员工对公司的认同感，获得优越感，而这个可以给员工带来积极性。这个积极性如果转化到工作中去，产出效率就会大幅增加。真的是这样吗？雅虎现在已经不行了，很多福利好的硅谷公司也都倒闭了，所以网飞根本就不信这套东西。网飞的 CEO 哈斯汀说运动健身那是你下班以后的事儿，你自己的事儿，这事儿和公司没关系。想吃好的可以自己买公司只提供简餐，随时充饥的简餐，那是为了节省员工的宝贵时间网飞之所以用锦标文化还没有排斥掉那些有进取心的人，是因为加入网飞有实现梦想的机会，因为这个机会，所以它可以吸引第一流的人才。网飞你进它总部大厅，摆着各种奖项，大家一谈到网飞就谈到它的用户数，以及它过去怎么灭掉百事达之类的这个辉煌。硅谷的人特别喜欢谈股价，网飞的股价不可想象的高，所以到网飞工作就像到湖人队打球，你不想去吗？第一流的人一定想。网飞的薪酬高也是出了名，虽然工作餐是简餐，但省下来的福利让员工的平均薪酬水平比谷歌还高1/4，这足以吸引最好的员工。可是你来网飞工作，就要接受网飞那个苛刻的文化，接受网飞那看不见的压力。因为哈斯汀对人性的理解是人是懒惰的，这无论是谁，所以必须要靠严惩才能解决。所以一方面网飞员工可以自主休假，但是考核是随时的，如果考核的时候你耽误了事儿，立马拿上补偿金走人。所以网飞的团队规则鼓励互相抱怨，你耽误别人夺锦标，别人就要砸你饭碗。所以网飞的高明之处它在于特别清楚公司的目标是什么，它的团队建设没有离开这个大目标。我们往往看到了它表象的东西，忽视了它那个最后的目标。我自己研究网飞公司最大的收获就是我们时时刻刻需要知道我们所做的事情究竟是为什么。很多公司现在为了大家和睦相处搞什么团队建设，花了很多钱，浪费很多时间，但一团和气的背后，业绩的潜力并没有挖掘出来，这就犯了方向性的错误。我们进行团队建设的目的是什么？有人可能觉得是要建立一个家庭般的亲如兄弟的组织，错了。网飞特别明确的说 We are not family， 我们不是一个家庭，我们不是家人，我们的目的是合起伙来一起挣钱。所以网飞的团队建设是竞争至上、锦标至上的。就像 NBA 的赛场，只要你能够帮助组织击败竞争对手，你就有机会上场，有机会挣大钱。如果你没这个本事，请你下场。哈斯汀就亲手让他的联合创始人下岗，还大手笔的裁掉了40%的员工。但做这所有的一切，目的只有一个，干掉百事达。你知道吗？当时百事达比网飞大1500倍。所以真正的网飞逻辑是完完全全的 NBA 逻辑，是锦标逻辑。我有时候说它是真小人的逻辑，而不是伪君子的逻辑，更不是糊涂蛋的逻辑。所以我觉得一家公司如果能够一方面达到目标，同时能够建立一种大家庭的关系最好。但是如果做不到，两者不能兼顾，你一定要想清楚自己要什么。千言万语一句话，搞好团队建设，你一定要知道为什么。最后我还想和你分享一点，网飞公司特别明确的对员工说，任何人都是公司的一个旅伴，我们只要最牛的人，我们不想搞来一堆希望在公司干10年的人。你觉得这个话说得到位吗？还记得我在第一模块特别强调的社会交换的观念吗？进行团队建设，千万不要忘了最后的任务和目标，这是今天课程内容的重点。所有的团队都有3个特征。第一，成员不止2个人，无论哪一级团队都一样，高层还是基层都是应该有若干位成员。第二，团队要完成一个共同的目标，团队的每一个成员在心里应该明确这个目标。第三，团队成员之间有合作，有互动协同，共同实现这个目标。万丈高楼平地起要想建立一个有效的团队，选择合适的成员是非常必要的。团队的领导者必须要有选择和调整成员的权利，否则你没可能打造出一支有战斗力的团队。开课没几天，我看到一位同学留言，大意是他是科长，下面有3个成员，2个是关系户，1个是不能干活的，细节我记不清了，大意反正是这样。这位同学请教我怎么办，如何才能破局而出。对这个问题我没有回答，
因为这位同学啊根本没有看清他所面临的局。表面上他所面对的是一个如何管理这个团队的局，但实际上他的局就是跟领导之间怎么相安无事的局。团队成员干不了活还不听指挥，领导还要保证他们就业。直接领导者根本没有办法调动下属，连基本的岗位权利都没有。你作为一个直接领导者所面对的根本就不是一个管理团队的局。在我看来啊，要打造一个有效的团队，领导者必须要拥有选择、指导甚至调整团队成员的权利。我坚持认为啊，领导者的一个基本功就是要学会选择合适的团队成员。如果你连调整团队成员的权利都没有，你就无从去选择合适的团队成员，你这个基本功没用，后边一系列的整合建设的事情根本就谈不上。那么该如何选择团队成员呢？德才兼备这些老话我就不说了，可人无完人啊，哪有那么多优秀的人才等着你来领导呢？所以选人的原则是差不多就可以用，在用的过程中逐渐调整。不过有3种人啊，对于团队的杀伤力是比较大的，绝对不能用。第一种就是个性不健全的人，不能用。有一种人啊，也许是因为早年经历的缘故，也许是个性的原因，很难和他人合作，而且呢，看任何问题都不是呈现出简单的外控型人格，而是那种全世界都看不起他，一讲话就是满满的负能量。这种人啊，通常喜欢搬弄是非，是绝对不能用的。我过去啊给企业做顾问的时候，经历过不少团队的会议，我常常建议老板啊，在会议发言顺序上做安排。像这种个性不健全的人，绝对不能第一个发言。他一说话会把整个会议的话题都带偏，把所有的人情绪都搞得一团糟。这种人啊，在适当的时候必须要请他走路，即使走不掉也要想办法，比如单独给他设一部门。这种人啊，放在任何的团队里边都会坏事。第二种，态度不认真的人不能用。我发现啊，无论是哪一个层级，最后能成事的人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态度认真。我最近啊带领同学们读腾讯传，说心里话，马化腾最开始创业，我真没觉着他有吴晓波描述那么伟大，甚至啊他自己可能也未必意识到就会有今天的腾讯帝国。但是你看他后边，他每次遇到问题的那个做事态度，你觉得就应该是他，因为每次遇到问题，哪怕是天大的问题，他都一直在坚持，在寻找，找到那个天边唯一的缝隙，从这个缝隙里钻出去。我从他的行为中啊看到了一个韧字，坚韧的韧，这是一个创业者必备的态度。你还记得我在和你分享创业领导力那一讲的时候讲过的关于未来的那句话吗？也许啊你觉得马化腾是创业中的领导者，他躲不掉，他必须要为明天负责。其实啊普通的团队成员也有态度问题。今天的课后呢，我附上一篇宁高宁写金志良的文章，我非常喜欢，分享给你，希望你在阅读中能够体会到态度这个抽象的东西。第3种人啊，是做事不职业的人，我觉得不能用。我举一个例子，你大约能懂什么叫不职业。有一种人啊，开会永远是提问题，同样的问题，这次会说，下次会说，今年的会说，明年的会还在说，他永远抱怨这件事没有解决。但是为什么没有解决啊？怎么才能解决啊？他永远都不会提到，这就是不职业。什么是职业？在我看来，职业就是要解决问题。你不能解决问题，只会提出问题和抱怨问题，这种人就是不职业。不职业的人自己不会成长，对于团队提升很少有帮助，所以我特别讨厌这种类型的人。以上3种人是我建议每一个领导者都需要对他们有清晰的认识，除非是因为外部原因你动不了他，否则的话呢，他们永远是你团队建设中的拆台力量，你需要考虑请他们走路。这就是我刚才说的万丈高楼平地起。如果这3种人打在团队的地基里，这楼啊是盖不高的。这些人迟早会把团队带到一个困境里。今天的课啊，如果听课的人是大领导，你应该努力为基层管理者创造一个他可以选人用人的环境。如果你想要下属的领导者承担责任，你就必须给他组织团队的权利。责任和权利永远是应该对等，否则你没理由要求他完成什么任务。当然了，中国的国情摆在这儿，有时候开掉一个人啊是很难的。有很多人就像前面那位同学所遇到的情况一样，周边全是关系户，你根本动不了他。我的一个基本观念是，如果你要打造出有竞争力的团队，这个本级的领导者还是要有这个用人权的。让团队成员出局是一个很难的制度安排，但是呢，却属于组织的百年大计，这是大领导必须要想清楚的事儿。韦尔奇啊，之所以创造了一个辉煌的通用电气，和他的果断有很大的关系。记得有一次啊，宁高宁和韦尔奇有一个对话，宁高宁问过韦尔奇，你真的每年淘汰掉10%的员工吗？韦尔奇没有直接回答宁高宁，他反问宁高宁说，你真想要一个优秀的公司吗？我把这个故事啊稍微展开一下，
这韦尔奇上任之后啊，通用电气当时设计了很多领域，很多业务不赚钱，所以韦尔奇把德鲁克请来问计。德鲁克对韦尔奇就说了一句话，就这些不太好的业务，如果今天让你重新投资，你还会投吗？韦尔奇听过，立刻受到启发。德鲁克讲的就是经济学上的沉没成本嘛。什么是沉没成本？企业的现值扣除掉出售资产还能可以收回来的部分，就是沉没成本。沉没成本啊，只和过去有关，和未来的资源安排没关系。未来的资源是什么？就是你出售之后还可以收回来的部分，那部分和你今天的决策有关。所以韦尔奇啊，为整个通用电气集团的业务安排做了一个新的框架，就是每个业务部门授权经营，集团只从投资回报率上考虑业务布局，业务单元里的事儿你自己去管，你只要不能在同行业里做到前3名，韦尔奇立刻就会把你卖掉。而在用人上，业务板块的负责人有绝对的权利。通用电气公司每年的人员淘汰率都在 10% 左右，所以在削减业务和裁人方面，韦尔奇够狠。江湖上有一句名言叫做慈不掌兵，这句话我能理解，但我自己做不好。带团队慈不掌兵是一个重要的原则，因为你要创造一个高效率的团队，所以核心的工作就是选人、用人、培养人。我们必须要认识到，不是所有的人都能够培养出来的，所以队伍必须要通过换血来调整。对于上面我讲的那3种人，我觉得要坚决开掉，除非像韦尔奇说的，你不想要一个优秀的企业。选择团队成员是领导者最重要的工作。施密特，谷歌前任的 CEO， 他加入谷歌之后，谷歌才有了奇迹般的增长。而谷歌之所以在短时间里发展迅速，就是因为施密特注重找那个最合适的人。一般的公司里老大是不会管人力资源的。施密特与众不同，所有进入到最后一轮面试的员工，他都要看简历。因为施密特呢是做技术出身的，所以他在识别技术人才方面有一套独特的心法和判断力，所以他每周会花几个小时去看通过了最后一轮面试的员工简历。每周由他来看过的简历平均下来至少100份。他的工作日程里，周一是专门处理人事的，而且要花1整天的时间。谷歌的联合创始人佩奇也曾经说过，这个企业进步有多快，主要取决于企业能够招到什么样的人。预测一家公司未来的发展，你只要看看他们最近招聘的人就可以了。好，今天的课就讲到这儿。我总结一下，团队是由人来组成的，所以团队组建的基础工作就是要找到合适的人。找到了合适的人之后，才有什么建设、发展等等这其他的内容。